美国的飞机上，美国的机场充满着欢笑声。就在上个星期，我们搭乘公共交通工具的时候，不需要戴口罩了。每个人的脸，每个人的笑容都重新出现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以下是美国人不用再戴口罩的样子。What started with a ruling became a wave of tweets.And for many, it was a celebration, marking the end of a two-year mask mandate at airports and on airplanes. It felt better. It really felt better. Yeah, so it's kind of like an early Christmas present to me. We're able to just kind of breathe better, actually. Around Sky Harbor, officers on Segways took away the signs that reminded folks of that federal mandate, while others decided to ditch the mask. 左派媒体 CNN 创造了付费线上节目 CNN Plus。运行了不到一个月，宣布腰斩，没有人想要再继续看这个节目。这不但是美国人的心声，也是全世界的人的心声。这个电视台残害我们的社会太久了，实在不能再度容忍了。佛州正式去除迪士尼这间公司在佛州的特权，保守派的媒体人却出来说，我们现在变得跟左派一样，在攻击迪士尼的言论自由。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非常值得探讨。我们真的在打压迪士尼吗？还是根本就不应该有公司有特权啊，为什么迪士尼要有特权呢？我是 Ethan， 欢迎回到今天的 AI News。 我从来就没有反对口罩或是反对疫苗，我们反对的一直以来都是强制口罩跟强制疫苗。所以在那边说我真的搞不懂你们这群人在想什么、欸、的人，我也搞不懂你在想什么。说真的，你要戴就戴啊，我还非常建议你戴，因为首次我们可以一眼就看得出来有哪些人是不可以沟通的左派，有哪些人是正常人。废除强制口罩令，每个人都非常的开心，除了 Dr. Fauci 跟刚刚说我们没办法沟通的人。Surprised and disappointed because those types of things really are the purview of the CDC. This is a public health issue, and for a court to come in, and if you look at the rationale for that, it really is not particularly firm.And we are concerned about that, about courts getting involved in things that are unequivocally public health decisions. I mean, this is a CDC issue, which should not have been a court issue. So we're hoping that the inevitable increase in cases which we're seeing are not going to be associated with an increase in hospitalizations. So all of these dynamic things going on at the same time, it was perfectly logical for the CDC to say, wait a minute, we were planning onending this mandate on a certain date. Let's wait a period of time until May 3rd, which was a very sound public health decision. 我希望你已经真正的了解了，但如果说你还没有发现的话，我在这边解释一下，这一切都跟口罩没有任何关系。 Dr. Fauci 这个人是最支持强制口罩的人，同时也当过最反对任何人戴口罩的政治人物，这一切都跟口罩没关系，这是关系到谁是掌权者。 Dr. Fauci 认为我们这些人应该是一群非民选跟 CDC 一样这样子的官僚组织控制的，普通的人认为说我们在一个民主的国家里应该有一些基本人权，基本的声音在我们的政府里面，至少是我们民选的立法机构或者是解释宪法的法院。 Dr. Fauci 现在很生气，不是因为我们没有继续戴口罩了，而是因为他至少现在不是这个国家的掌权者。我们现在的掌权阶层正在崩溃当中，这就是为什么Dr. Fauci 这么不爽，他还有脸在节目上面说只要再延长两个月到五月中就好啦。怎么会有这么恶烂的人啊？他还在那边说我觉得 CDC 做了非常正确的决定啊，只要再两个星期就可以提出更好的方案了，但是现在却被法院攻击。你真的当我们全部都是脑残吗？两个星期15天拉平曲线，我好像在哪里听过耶、欸、我好像两年前就已经听过了、欸啊、他只是不想要放弃他的权利而已，他这个非法取得的权利。过了两年，我们如果不能透过我们的国会夺取我们呼吸的权利，我们透过法院夺回我们原本就有的权利，有什么不对？这些政治人物，这些非民选的官僚已经不值得被任何人相信了。我们不相信他们说什么在两个星期就好，我们不相信他们说口罩会拯救全世界，我们不相信 CDC 说什么呢？ CDC 说如果我们被核弹攻击的话，我们躲的时候千万要戴口罩。是哦，
就是如果说广岛跟长崎那些日本人当时如果有戴口罩的话，一切就会没事了吗？我们不相信，我们也不会相信 Dr. Fauci 说的一切事情，我们都不相信。我们不相信他们这些左派的媒体在说什么。 CNN Plus 才刚上线不到21天就已经宣告关门大吉，这就是美国人多不相信这个左派媒体。这是CNN 创立最新的付费会员服务，订阅的观看人数每天不到10000人，这已经比 AI News 好很多了哎。但是感谢耶稣，我们还活着，可能是因为他们一个扫地员工的薪水就可以把我们整间公司买下来吧。我知道我们没有资格笑 CNN， 因为我们观看人数连他们的1/10都不到，但是他们的公司有这么多的人脉，跟好莱坞合作，跟好莱坞的明星合作， CNN 会变成国际御用的新闻频道，就是因为好莱坞的电影里面清一色的都是使用 CNN 的这个平台来做电影片段，或是 MSNBC， 就连这个样子也救不了这个新闻平台。 CNN 认为大家不看他们的新闻频道是因为大家都已经在网络上面看新闻了，如果他们开始一个网络服务，付费的网络服务 CNN Plus 的话，一年内就至少会吸引200万的 CNN 忠实观众订阅。事实上就是每个人都知道他们的网络服务系统会，这个 CNN Plus 会崩溃，因为过去这好几十年他们是强制的把自己的平台放在大荧幕上，让国际相信他们是一个正统的新闻平台。我相信没有在意新闻的人会说我先要来订阅而且观看 CNN， 但是 CNN 还是到处都是，我们只是在什么机场啊，还有在电影里面，还有左派朋友的 Facebook 上面会看到这个新闻频道。没有人在相信这个左派媒体了，没有人在相信这些左派政治人物了，就连左派的忠实粉丝社会主义好那些人都不相信了。白宫发言人 Jen Psaki， 我们在星期一的时候播出他在直播中痛哭，因为不能把小孩变性，不能教导小孩性教育而痛哭流涕的那个 Jen Psaki， 他上了从 Fox News 跳槽去 CNN Plus 的当总裁的 Chris Wallace 的这个刚开始现在已经成为过去式的这个节目，在上面再次强调3岁到5岁的小孩就是应该要变性啊，我们就是应该要支持这些什么都不懂的小孩的幻想啊，我们就是应该要洗脑小孩，让他们长大之后心理有问题而自杀、啊、Because look, I understand that it's an emotionally fraught issue. I understand that some of the supporters of the bill have used inflammatory、yeah. language, saying that opponents of the bill want to sexualize children or groom children. On the other hand, don't parents...have a right to have concern? I mean, we're talking specifically here about teaching about sex in kindergarten through third grade. I have to say, as a parent, I would have problems with that. But the law is not about teaching sex education. It's about teaching about gender identity. And so what do you do if a parent or a kid, should I say, a kid in one of these elementary schools says,What about Sally? Sally has 2 moms. Or I'm not sure if I'm a girl or a boy. I mean, these are kids who are experiencing, you know, these moments in their lives. I also think that there is not a big record of there being either sex education or extensive gender identity education in these schools. And this is creating a problem or a political cudgel about an issue that I don't think exists.Psaki 这个人在使用就是左派最常使用的伎俩，而且他的顺序还搞错了。通常左派在辩解的方式就是，现在保守派说的这些议题根本就不存在，不知道保守派在搞什么东西，但是这个议题的存在与否是非常重要的。那是一般的这个左派的叙述模式。 Jen Psaki 是说佛州这个做法实在是太糟糕了，而且这个父母可以控制教育，而且州政府想要介入会伤害小孩。你想想看，那位有2个妈妈的 Sally， 还有那个认为自己是女孩的5岁男孩，这会多么伤害他们，会多么打击他们，我想到都要在电视上面哭了。但是这一切都没发生啊，这些问题其实都不是真的，这些问题其实都不存在的。如果这些问题不存在的话，那 Psaki 在哭什么？如果说这些问题不存在的话，你在这边打什么悲情牌？你这边耍什么苦肉计？我很确定 Sally 没有2个妈妈， Sally 有一个爸爸，有一个妈妈，我们不知道那2个不负责任的人在哪里，或许真是逼不得已我们为 Sally 祷告。
我也不知道你们这群弱智在对 Sally 做什么奇怪的社会实验，但是可以确定就是 Sally 不可能有两个妈妈，因为生物学来讲不可能，两个卵子不可能变成一个受精卵。我还蛮确定就连这个都不是一个应该在幼稚园教导的东西，但是幼稚园的老师至少应该要知道两个女人或者两个男人不可能生孩子。下一个 Jen Psaki 用的例子，那个认为自己是女孩的五岁男孩就不是一个女孩，那老师应该跟那个五岁男孩说什么？老师就应该跟他说，你不是女生，你是男生。老师要教导的是正确的事实，老师要确定的是他真正的性别，意思就是要去除他脑子里的幻想。老师要做的事情，老师要教导的就是正确的价值观、正确的生物学、事实跟常识。为什么没人看 CNN Plus？ 你可以怪这个怪那个，什么啊？现在看线上新闻的这个太竞争啊，啊，看新闻的人都是老人啊。没人看 CNN 最大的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他们在传达的东西不是正确的，是虚假的，而且是愚蠢的，而且是有伤害的。这跟为什么没人看 AI News 是完全不一样的。没人看 AI News 是因为 AI News 在要求别人改变，变得刚强，变得有责任，而且要去真正的了解，而且去读圣经。但是人不愿意改变，人会觉得说我们在说话的时候好像在说教一样。很多比我们年纪大的人认为说我们讲话太直接，他们不敢分享，会害怕他会伤害到他们的左派的朋友或他们的小孩，害怕伤和气。 YouTube 也不敢推送我们的频道，因为他们怕伤害到那些不敢接受事实的人。还没有信主的人认为说我们是基督教团体，认为我们在传教。信主但是长期活在政教分离的教会里面的人会觉得说我们在讲政治，但是没有一个人，没有一个组织，没有一个团体愿意把这些基本常识说出来。这个就是我觉得最可悲的地方，这也是为什么左派会不断的持续壮大的原因。因为我们没有勇气，我们没有胆量，我们看着常识跟真理被破坏，却认为说我们要以和为贵的接受。以和为贵最可怕的地方就是你会不知道该接受什么东西，或者是拒绝什么东西。这些议题在保守派的圈子里面吵的是非常火热。例如我上个星期的小组就有人提到说，圣经上说不可杀人，耶稣又说 你只要想到想着要杀人的话，你就已经算杀人了。那为什么我们这些人要去准备买枪啊，为了要来保护自己的安全，甚至要来杀人来保护自己家人的安全呢？那这个样子算不算杀人呢？如果想知道这个正确答案的话，可以去我个人的频道 PHC 看一下我们的十戒系列。不过如果你连保护自己、保护家园、自我防卫跟谋杀的差别都搞不清楚的话，那你可能就是在使用一个有偏见的角度去看圣经了。这个样子的议题也出现在保守派的声音里面。有些保守派的人会认为说，天哪，佛州是在打压迪士尼的言论自由吗？迪士尼他们想要教导传达这些 LGBTQ 的价值观，也是他们使用他们的言论自由啊。如果你用政府的力量来打压那个公司的话，那不就合理化左派对于保守派的公司跟保守派的人在做的事情了？包括保守派知名主持人 Jenna Ellis， 我常去看他的节目，他的想法跟很多的说法都非常的棒，但是在这个事情上面他是个没搞清楚状况的弱智。我们来看一下他节目上说了什么。 Disney isn't doing anything illegal or immoral in terms of action by their statement. Now, is the statement advancing an immoral viewpoint? Yes. But in terms of under the law, Disney isn't doing anything other than exercising constitutionally protected speech.That is the entire point of this conversation. And so people on Twitter have been so outraged saying, no, go salt the earth, go retaliate against Disney, go tear them down. Democrats do this to conservatives all the time. And so Ron DeSantis should finally go after Disney. I'm glad to see a Republican finally exercising the same types of fights that Democrats do. Well, let's think about that for a moment. Just because the Democrats wieldunconstitutional power and try to get away with it does not in any way justify Republicans doing the same. OK， 我们就来讨论一下这个事情。因为我同意他的说法，当敌人使用非法的手段来打压我们的时候，我们要 turn the other cheek， 让他们打我们的右脸，以德报怨，包容，我们不可以以暴制暴，别人坏我们变得更坏。
但是这边很重要哦，共和党在佛州做的事情是他们拿走了迪士尼这间公司在佛州赋税的特权，还有独立行政的特权，在佛州没有任何其他公司有减税还有独立行政的权利。这就是为什么这是特权，迪士尼那个岛是他们的王国，他们的领地，他们长期以来赋税是比佛州其他公司少非常多的，上千万、上亿、十亿、百亿。这个制度是在1967年的时候，迪士尼公司当时华特迪士尼死后一年跟当时的佛州政府达成的一个协议。所以我们在这边讨论的东西是特殊权益或者是特权。那么取消特权算是攻击言论自由吗？那么把特权取消为什么是攻击言论自由呢？宪法有给迪士尼特权吗？给迪士尼特权的权利吗？当然没有，不然就不叫特权了，就叫权益了。他们有权利不付税，或是比一般的公司少付税，他们有权利可以随便管理他那块岛吗？迪士尼可以有特权的宪法文本在哪里？宪法里哪里说一个公司一定要有特权？不然就是在侵权。佛州在做的事情就是在消除特权，所以对我来说，佛州没有侵犯任何人的言论自由。 Ron DeSantis 没有制定一个法律说迪士尼不可以 gay， 迪士尼不可以有言论自由，迪士尼不可以支持恋童癖，只是在说迪士尼从今天开始你不会有任何的特权。那为什么你不会有这些特权呢？我不懂为什么要解释这些东西，为什么我们要解释取消特权？在一个公平竞争的市场里面，自由市场里面，为什么只有你迪士尼有特权？迪士尼之前有一个其他人都没有的特权，其他人都好好的工作，养活自己的公司，照样的赋税，你现在也应该跟其他公司一样啊，你凭什么有特权？宪法里面人皆生而平等，你本来就不应该有特权不是吗？没有人应该有特权不是吗？没有公司应该有特权不是吗？特权是佛州政府给你的福利，现在这些福利没有了，这不叫做攻击你的言论自由啊。不过这的确是有其他原因的，除了跟这些邪恶而且无耻的公司洗脑小孩推崇性变态这个公司复仇以外，以上是我的私心， OK， 很明显这不是一个法律层面的说法，因为要帮 Ethan 复仇。 Ron DeSantis 只是在说给予这些特权给迪士尼并不符合大众的共同目标跟 interest 兴趣，给迪士尼特权并不能带给佛州的公民任何好处。那么为什么公众没有好处呢？其中一个原因就是因为迪士尼在使用他们庞大的资源在洗脑这些小孩错误以及反常识的性教育。如果他们还持续要这个样子做的话，佛州就不会给他们一个减税而且还助长他们变得更庞大的方案。所以佛州现在要停止这间公司的特权，并不是夺走他们的权利，而是要迪士尼跟一般的佛州公司一样公平竞争。左派的公司、左派的政府是真的在打击很多人的言论自由。 AI News 不被推广， AI News 被黄标甚至被红标，删除我们的影片，连我们这么小根本都没什么人看的频道都被攻击了。不只是我们这样的新闻频道，就连科罗拉多州的蛋糕师傅他们都要攻击，逼着他们上法院，一次又一次不断的攻击，直到他们屈服为止，只因为我们的言论自由、我们的价值观。他们可以这样做，但是我们连特权都不能删除，让他们可以继续传达这些恋童癖这样的东西，我们连特权都不能去除，然后自己保守派人在那边说这让我感觉很不舒服，我不喜欢这个样子，我不希望变成这个样子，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变成跟左派一样了，然后在节目上面、在 LINE 上面、在 WeChat 上面传达这些错误的讯息，最后在完全不了解情况下说我们在攻击左派的言论自由。宪法没有保障特权，宪法要的是人人平等，删除特权没什么好讨论的。迪士尼一开始就不应该有特权，现在的迪士尼更不应该有特权。大家如果看得出来的话，我常常把这些左派的愚蠢啊、丑陋揭发出来，但是我们更要揭发那些虚假的右派、虚假的基督徒、那些扭曲圣经的牧者，还有那些什么胡说八道的传道人跟神学生。我们可以说左派很蠢，左派不了解事实，但是如果你是基督徒的话，然后你在以基督徒的名义在传达甚至煽动这些坏事发生的时候，你就是应该要被口诛笔伐的，
因为你让人跌倒了，你让人堕落了。当你是牧师，然后你使你的教会堕落的时候，你还不如把自己绑在一个大石头上，跳到水里把自己淹死。这不是我说的，是耶稣说的。凡为我的名接待一个像这小孩子的，就是接待我；凡使这信我的一个小子跌倒的，倒不如把大磨石拴在这人的颈项上，沉在深海里。这世界有祸了，因为将人绊倒。绊倒人的事是免不了的，但那绊倒人的有祸了。从新冠肺炎开始，各式各样的人在网络上甚至上新闻呼吁逼迫别人就是戴口罩打疫苗，认为这是一个社会责任，如果你不这么做的话就是在杀人，就在害人。每个人都自以为意的开始合法的公开的自认高尚的帮着政府打压自己的邻舍，认为只要跟政府的方向不同，只要跟政府的某个部门的方向相反，我就有这个权利，有特权去做这样子的事情。美国跟台湾这样子的正义魔人满街跑，拍着别人不戴口罩，认为自己有权利为着公共安全来管别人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戴什么，甚至说什么。他们会说，你以为你有什么资格有自由啊？现在是该说自由的时候吗？你的自由干我屁事啊？逼着别人戴口罩，逼着别人打疫苗，他们认为说他们有特权去做这些事情。中国政府这次在上海的清零政策更是把这样子的手段提升到了一个极致，可以把别人封锁、殴打别人、把别人抓起来、不准别人买菜、逼着老人家跳楼，自己却可以开着救护车帮领导买烟，而且不能批评、不能指责、更不能反抗，跟 CNN Plus 一样找一堆理由来合理化这个样子恶心的行为。会这个样子发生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允许这些人有特权太久了，我们太软弱了，而且我们不敢发出真正的事实的声音，我们不团结，我们互相打压。各位如果是在群组里面看到我们频道的话，就应该会知道我们根本就不需要左派来攻击我们，我们自己在聊天室每天就可以把彼此为了乌克兰跟俄罗斯的战争把对方说成是敌基督代言人。现在这个情况，我们如果不真的去了解事实跟新闻，然后随便在这边彼此攻击的话，最高兴的真的就是现在即将崩溃的左派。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